大家好，欢迎你再次来到读书有道，一同探索生活的深度，感悟人生的宽度，分享智慧的高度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，钱是最有灵性的东西，你越懂它，它越接近你。第一，道生一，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万物。在宇宙的伟大原理中，存在着一个无形而神秘的力量，被称为道。这个道是一切事物的起源，它首先产生了一个，然后从一个衍生出了二，二又生出了三，最终三生万物。整个大千世界都是由这个道缔造和演化而来的。掌握了这个看似抽象的道的人，便掌握了万物的本质。在世间，有两样东西被认为最接近道的本质，水和钱。在五行中，水象征着财富。这两样东西之所以被认为最接近道，是因为它们具有相似的特质和作用。水是大道的一个完美象征，它形态多变，能够适应任何容器的形状，无论置于何处，都能自然融入并滋养周围的环境。水总是流向低处，向着最需要它的地方前进，无私地滋润着万物，却从不留下自己的痕迹。钱也具有类似的流动性和无形性，它从一个人流向另一个人，从一个地方转移到另一个地方，从不固守于某个拥有者，它流向那些最值得拥有它的人，那些真正需要它的人。它似乎总是在那里，被那些最懂得它的人所察觉和使用。如同道能生万物，钱也拥有创造万物的能力。钱可以带来人间的各种体验，无论是幸福、快乐、满足、名誉、地位、权力，还是阴暗面的算计、痛苦、争斗、厮杀、监禁，甚至毁灭。这种力量的双面性，正体现了它深刻的道德品质。第二，赚钱。赚钱，很多人都搞错了。在探索赚钱的过程中，许多人常常走入一个误区，他们认为金钱是通过直接的努力而直接赚得的。然而，真相是，金钱其实是当你帮助别人解决问题后，作为一种感激的回报。这一洞见改变了对赚钱的基本理解。你能帮助多少人，就有多少人愿意支付你。你能解决的问题越重大，你得到的回报也越丰厚。这是一个简单而又深刻的道理。价值的创造先于财富的累积。那些只专注于赚钱本身的人，往往忽视了创造价值的重要性。他们被金钱的直接吸引力所迷惑，却未能认识到真正吸引金钱的是他们能为他人提供的价值。这就像陷入了一个金钱的圈套，其中金钱成了他们的唯一焦点，但他们却不去思考如何通过提供真正的价值来吸引金钱。这样的人往往难以真正赚到钱，因为他们忽视了金钱背后更深层的价值交换机制。因此，对于追求财富的每个人来说，反复思考以下三个问题至关重要。一，你的存在具有哪些独特的价值和使命？二，你能为他人带来怎样的帮助和改变？三，你有能力解决哪些广泛的或重要的问题？当你能清晰地回答这些问题时，你就不仅仅是在赚钱，而是在通过你的才能、知识和技能为这个世界创造价值。这种以价值为导向的思维方式，将使你能够更有效地吸引财富。最终，你赚取的不仅仅是金钱，更是对社会的贡献和对个人价值的真正实现。第三，人生99%的问题可以用钱解决，
唯有那1%的问题钱解决不了。人生中绝大多数难题似乎都能用金钱来解决，但实际上存在一小部分，大约1%，金钱却无能为力。讽刺的是，正是这1%的问题，往往引发了其余99%的问题。这意味着，只有解决了这最根本的1%的问题，我们才能真正理解并掌握金钱的问题。然而，人们常常错误地将自己的痛苦和困难简化为缺钱的问题，而这个说法实在是承担了太多不应该背负的责任。缺钱往往是价值创造不足和认知限制的直接后果。人们倾向于只关注金钱本身，而忽视了深层次的思维障碍和价值创造的缺失。他们急于追求短期利益，却不愿面对和克服自己的不足。这种心态导致了一个恶性循环，急切想要赚钱的同时，却越来越难以赚到钱。金钱的真正来源是产品和服务的质量。当你专注于提供卓越的产品和服务时，金钱自然而然的就会随之而来。产品和服务的基石是人心，无论社会如何变迁，人性的基本需求和欲望始终如一，而支配人心的则是纳道。这古老而普遍的原则，真正理解并遵循到的人，将会发现赚钱变得简单许多。因此，只有深入理解并实践这背后的哲理，才能真正达到财富和智慧的共赢。第四，真理永远掌握在少数人手中。在现实的残酷游戏中，真理似乎总是掌握在少数人的手中。这句话的含义往往被解读为，大多数人都无法触及真理的层次，因而在一生中不断被各种商业利益所利用。社会上绝大部分人似乎总是梦想着不劳而获，追求快速而简单的满足，不愿意沉下心来思考和学习，容易被外表所吸引。商业机构精于利用这些普遍的人性弱点来获利。然而，要在商业世界中立足，重要的是首先要克服这些弱点。只有战胜了这些弱点，人们才能在商业的海洋中游刃有余，不至于被同样的策略所困。从某种意义上说，商业也是一种修行，它要求人们不断地成长和完善自己的内心，在追求财富的同时，也要不断剔除自己人性中的各种弱点。那么，商业的最高道德是什么？答案是满足人性的需求。在这个充满不成熟、非理性且不愿思考的世界中，如果能满足人们的需求，让他们过上安稳而守序的生活，这本身就是一种道德，甚至是一种功德。但是，如果人们只是不断沉迷于商家提供的各种诱惑，如短视频、娱乐节目、游戏等，他们最终将更加贫穷和被剥削。只有那极少数突然觉醒的人，意识到自己不能继续这样沉沦，开始投身于学习、思考和长期主义的实践，才能逐渐改变自己的境遇。可是，觉醒的人始终是少数，许多人宁愿负债以追求短暂的外在改变，也不愿投资于提升自身的思维和认知水平。第五，为什么绝大部分人都不适合发财？绝大多数人并不适合发财，这背后的原因是复杂而深刻的。虽然金钱带来的好处众多，但它也伴随着巨大的反噬力。如果一个人没有足够的德行、贡献和智慧，他们很难承受这种反噬力。观察我们周围的现象，不难发现许多人在积累了一定数量的财富后，开始失去自我控制，他们变得傲慢、奢侈、
忽视社会规则和伦理道德，破坏公共秩序和社会风俗。这种变化反映了一个深刻的现实：金钱往往暴露出人性中最深层的劣根性。事实上，每个人在一生中能够拥有的财富量似乎有一个临界值，这个值不仅是经济上的界限，更是道德和人性的试金石。当一个人的劣根性由于金钱的积累而被彻底暴露时，这个点就是他们能够达到的财富极限。换句话说，这个临界值不仅反映了一个人的财富能力，更揭示了他们的人格和道德极限。第6，记住5条财富智慧。1，当你贫穷时，首先奉献你的勤奋，随之而来的机会是对你勤勉精神的回报，这就是天道酬勤。2，当机遇降临时，再奉献你的诚信，随后你将收获财富，这体现了诚信为本的原则。3，一旦你拥有财富，接着奉献你的慷慨，人们将因此而聚集在你周围，这是财散人聚的体现。4，当你拥有人脉之后，继续奉献你的爱心，事业的成功将随之而来，这是厚德载物的真谛。5，一旦事业有成，最后奉献你的智慧，真正的幸福将随之到来，这被称为德行天下。为什么像孔子、老子这样的圣人不需要金钱？实际上，人们对钱的渴望通常只是对其他东西需求的借口，它反映了我们内心的不完整，如对认可的渴望、欲望的无止境、深层的自卑等。圣人往往内心圆满，因为他们的内心无所求，故无欲则刚，他们可以坦然面对一切。金钱仅是一种工具和手段，它可以帮助我们渡河，但对于圣人而言，他们通过一念即可过河，或者他们本已处在彼岸。人们常误以为幸福在于拥有什么，却很少认识到，没有什么也是一种幸福，如无病痛、无忧虑、无恐惧、无不安。圣人并非超脱尘世，而是因为他们已经得到，他们自身就是道，就是财富，因此不再需要追求金钱。圣人的生活像流水一般，无处不在，他们像金钱一样被人们所需求和敬仰。圣人的价值在于其本身的价值，而非赚取的金钱，因为价值远比金钱更重要。价值意味着钱寻人，而赚钱则是人寻钱。世上最沉重的负担是认知税，人们的一生都在为自己的认知买单。谢谢大家观看，想要继续探索更多关于生活智慧和个人成长的内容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我们将不断分享更多启发性的内容，帮助您在这个多变的世界中找到自己的方向和平静。